好，我是琴。刚刚去前庙拿了个快递回来，俺婆婆给我讲的，俺婆妹今天要来，时间来不及了，赶紧去烧饭去。哦，对了，给你们看看俺爸的种的瓜，看看你们都问俺爸点的瓜给熟了，你看，看这个大不大？还没熟嘞，这个瓜熟了很甜还香。走了，我得赶紧做饭去了。姐妹们，由于时间比较紧，看看，越是荒越容易出错。倒生抽来，倒成老抽了，炒的菜都五瓦喝。哎，我就是适合一个人慢慢的在这烧，人一多叉叉的我就乱了。这一个两个，你看都等吃的都乱窜。阿妈，还是你闺女来管定，都不用打电话，直接就往家跑了。俺们开饭了，由于今天的失误，这菜都乌漆麻黑的，就凑合着吃吧。陈家，吃饭了，我弟，这架子谁呀呢？我呢？我的妈呀，拿快递拿回来，人家把架子都给俺安起了。你真有用。你放个眼睛我拿回来了，给我安好了。好，吃饭吃饭。小东，你这个等饿了吧？我做饭做晚点了，多吃点个。好。那鸡翅该多吃点个，叫俺妈买鸡腿来，俺妈今个去买菜，能买个鸡翅给回来。啊，鸡翅该。阿爸，我们看你给不想吃饭的呀？你早起来给吃早饭吗？吃了2碗饼，2个鸡蛋，1斤西安。明早起来喝杯八宝粥，给你买八宝粥，就给你买零嘴子，别的口来了，半天个都吃。啊？有锅巴啥的，你嚼嚼。这我就吃啊，你怎么吃都是呢？小哥，人家回娘家买零嘴子都是给侄子吃的，你天天在家买点的零嘴子留给俺爸吃的，给哄小孩子的。那不跟天天跟哄小孩子呢？你都不吃，他不给他吃吗？你都舍不得吃，他得舍得吃。阿妈，你多吃点个，不要不舍得吃。我舍得吃。我上一回去都5块钱包的了，我不吃。你妈喜欢吃剩饭剩菜。你就剩俺爸吃，不是吃多大。有谁个喜欢吃剩饭剩菜的？你妈。就的，好的都剩给你吃。你都不吃，俺妈才吃。然后还剩的啥要俺我是垃圾桶。笑的，以后剩饭倒班不能跟叫啊你。从来没剩过。对，陈家吃饭不好剩还碗底子。阿妈，你诬赖陈家，陈家都没剩过碗底子。还笑。你以后好的再给你来吃，你剩的怎么给你来吃呢？那如果给剩一碗底子，来不了饿死啊。给你们看看，俺爸才吃过饭，又跟他爸爸啥嘞？说到这里就尝了。这锅巴你都吃啊？面包。这做回来的你反正做不了吗？不好吃。这做的就做那个香，就那大胳膊呀。不好吃，给陈家吃，陈家也不吃。阿爸，你才吃饱饭，喝一碗稀饭，你饿了你又拿。我都舍不得吃，我买给你吃，你还不好吃，你就要了。啊！我都舍不得吃，我买给你吃，你看这不吃那不吃，有点挑嘞。你妈走的时候带走，她不吃，你带走。干嘛吃啊？你不吃？我妈你吃啊？你不吃你要舍不得吃。经常买肉买个鸡腿。舍不得吃，你不是啥吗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